欢迎大家进入六年甲班社会课。我们今天要上的是第四单元的第一课。那现在请小朋友拿出你的课本，翻到课本第51页。好，那在上礼拜，在上一次上课的时候呢，我们已经有提到第50页的课文内容。那我们台湾在国际间的关系呢，是一个很奇妙的关系。在民国38年政府迁台之后呢，一直到我国，一直到民国60年中国大陆取代我国在联合国的席位，那我们那个时候就退出了联合国，那导致有其他的国家就纷纷跟我们断交这样子。那目前呢，有许多国家还是没有办法去承认我们中华民国是一个国家，那所以导致我们在国际社会上的定位非常的模糊。这个是我们上次上一堂课有提到的。那接下来呢，我们再看一下。那在西元2012年的时候呢，曾经我们在英国伦敦 有办一个奥运，那我们台湾代表队也有参加。那时候我们的国旗有刚好有正在挂在这个英国伦敦的街道上，但是因为中国大陆的抗议而被撤换了。那这个新闻呢，在国际间也播放出来，也还蛮大的。好，那其实呢，国旗是国家的象征。那因为国际间呢，大部分都是承认中国大陆的一个中国的原则，那导致我国呢，常常就是以国家的名义参加国际活动。那国际场合呢，常常不能去悬挂我们中华民国的国旗。那我们参加任何的活动呢，我们都是被迫使用中华台北的这个名称来参加任何的运动比赛，或是其他的比赛。好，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下一章。好，那面对艰困的国际处境，那我国呢还是继续透过经济贸易跟文化等方式跟其他国来进行交流，并且尝试呢加入各种国际的组织。有哪些国际的组织那我们之前有提到，我们台湾有加入的国际组织除了世界贸易组织之外呢，还有什么？世界卫生组织。世界贸易组织的简称是 WTO， 那世界卫生组织的英文缩写是WHO。 那透过这样的一个组织呢，我们就可以提升我们台湾的国际地位。那当然虽然我们现在台湾的邦交国很少，但是政府的努力，然后也给予我国很多，就是给予我国免签证优惠的国家也不断的增加。那什么叫做免签证呢？好，请你看，请小朋友看一下这个南波市这个地方。好，那他说签证呢是一个国家核发给其他国家人民，表示同意其同意这个国家的人民呢进出该国的一个证件。那如果说我们取得了其他国家的免签证之后呢，我们进入这个国家的那个速度就会比较快可以节省很多的时间，然后也可以免去那个办那个签证费那免签证的优惠是这样子的。好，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那目前我们国家的邦交国截至到现在我们剩下有15个邦交国。好，那这个照片呢，就是在这个是谁呀？这个是马英九总统那在当时2012年的时候呢，
马英九总统呢就代表我们台湾跟美国签订免签证的优惠哈，那我们台湾人呢进出美国呢就更加的方便，省钱又省时。好，那除了政府单位之外呢，台湾的民间组织呢也积极参与国际事务，那就是主要的目的呢就是要提高台湾在国际上的能见度。那例如在2015年的时候呢发起了外带台湾前进米兰世博的活动，那这个活动呢是这个活动是在西元2015年的时候呢，因为意大利不同意台湾在米兰世博设立国家馆，然后且我国民间只有少数企业有意愿参加，那最后呢，以资金跟时间的不足为由呢，婉拒了参与米兰世博的这个邀约。但是这个民间，我们台湾的民间团体呢，就发起以摊贩小吃为意向，然后制作摊车啊，那在那个米兰的街头来介绍台湾的文化跟台湾的美食呢，那这样的做法呢就是要让世界呢更认识台湾，然后透过这样的一个活动呢也顺便呢行销台湾好，那请小朋友呢也可以帮我先画一下重点然后再这边你可以把时间画起来，西元2015年那台湾呢在米兰呢透过民间团体发起了一个台湾前进米兰世博的活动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下一页。好，那台湾行销到全球各地的优良产品呢，拥有这个良好的口碑，所以因此呢，台湾就形象就不断的提升。在经济跟贸易的技术上呢，台湾援助邦交国或者是其他需要帮助的国家，也受到各国的肯定那另外呢，政府不仅也积极跟那个非邦交国互设。经济贸易相关的办事处，也鼓励商人到海外投资，建立彼此合作的经贸关系，拓展台湾的国际舞台那首先呢要让小朋友了解一下什么叫做办事处，什么叫做办事处好，那办事处呢就是外交部呢它在非邦交国，他会在非邦交国去设立一个经济文化代表处呢，或者是办事处，那就派驻一些人员呢在那里处理发放护照啊、签证等各项国际交流的业务那意思是说，其实呢我们就是台湾的外交部呢，在其他各国呢，如果不是邦交国的话，他们会在非邦交国的这些地区呢设立一个台湾办事处，那就是这台湾办事处呢主要就是在处理发放护照啊、签证以及国际间的一些交流的业务那如果我们台湾人在国外如果说出现了发生了一些事情呢，那也可以寻求当地的台湾办事处呢去这个办事处去寻求协助这样子呢，透过国际的这样的一个协助呢，你在国外遇到的问题就比较容易解决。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下一页。好，那这边呢是提到说台湾的产品优良，那受到了外国人的注目那其实呢，台湾这几年来在电子业方面呢，其实呢，发展的非常的好那例如宏达电啊、华硕等等的这些呢，都受到其他国外的一个青睐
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一张照片。那这张照片呢，是我国派遣农业技术团到中美洲，协助当地的农业发展。那其实呢，我们台湾呢的国际合作发展基金会呢，常常呢派专业的技术团呢到其他亚太地区啊，或者是非洲、中南美洲等地协助其他国家或者是发展中的国家，让他们的经济能够发展例如帮助他们在农业啊，或是园艺啊、畜牧、水产、医疗方面等等的发展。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下一页那这一张统计表呢，是代表台湾在东南亚各国投资金额的一个统计表。好，你有没有发现那东南亚这些国家都是属于东南亚国家有哪些呢？泰国啊、马来西亚、印尼、越南、新加坡、柬埔寨跟菲律宾这些都是属于东南亚的国家那其实呢，台湾有许多的商人呢，都会去东南亚去投资，提供当地就业的机会，然后让这个台湾跟他们国家能够关系更密切。那这个就是我们政府所推动的南进政策那就是台湾的商人呢到这些地方去投资，是因为这边东南亚地区的人力成本，或者说一些劳务成本、土地成本比较低所以呢，所以才会台湾的商人呢才会前进这些地方去做投资我们可以透过这个统计表，可以知道说，从2010年开始一直到2016年，这个台湾在东南亚这些国家投资的金额是越来越多，一年比一年多哦，一年比一年多哈。那它的单位是百万美元哦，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下一章好，在全球的经贸的环境下呢，台湾跟各国的贸易往来密切，为了产业的发展跟提升竞争力呢，彼此可能既有的合作关系，然后又会面临竞争的状况那举例来说呢，那就是为了提升技术跟规模，我们需要争取国外的厂商来台湾投资。那为了降低这个生产成本呢，需要跟邻近的国家的人力或零件来支援。而我们生产的产品之后，又会在全球市场上和这些国家的类似产品竞争那以这个笔记型的电脑为例那台湾的厂商代工了全世界近80%的笔记型电脑，为了降低成本，那可能呢必须使用南韩的零件，或为了人力的需求呢，或会在中国大陆设厂。然而代工的产品最后呢也会跟厂商自有的产品在市场上做一个竞争好，再来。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一张图那这张照片呢，就是日本厂商呢将这个技术呢转移到台湾，然后带动了台湾的产业那再来就是还有一个就是南韩的电子业呢，在政府的扶持下呢，快速的茁壮那对台湾跟日本业者也带来了威胁。那韩国的电子业，比如说是手机好了，Samsung 的手机也是蛮大众化的那其实呢，Samsung 的手机呢，对于台湾或者说日本的一些手机也是竞争力还蛮大的好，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这张统计图。那这张统计图呢是外国资金投入台湾，然后。我们台湾就有这些的外国资金呢，就可以协助我们
企业扩大产业的一个规模哈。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外国的资金投入，我们台湾也是一年比一年多哈。但是除了在2017年这个例外了哈，那其实呢，2012年到2019年呢，就是还是有很多外国的投资客呢投资我们台湾哈。好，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下一章哈。那这一章呢，就是台湾企业呢运用那中国大陆比较低廉又充裕的人力，然后设厂制造电脑产品呢。意思是说，其实呢，我们台湾的电子业呢，是真的哈，在国际间是可见度是非常的高的。那我们台湾呢，为了节省成本哦，那纷纷呢都是在那个都会在那个中国大陆去设这个零件的工厂，那这样子可以节省成本哦。好，那最后，那我们今天的课呢，就先上到这里哈。那我们今天的功课呢，就是请小朋友呢先预习后面的552页，先预习，自己先看一下哦。那看完之后呢，来，今天的功课是完成社会作业簿的第32页跟33页这2页啊。那这个作业是第三单元的那个作业哈。那其实呢，6月初你们6年级就要毕业了，那其实呢，老师就是边上课呢，就是在帮你们边复习。那有时间呢，你们可以透过写作业去增加你的复习的一个时间在考试的时候就不会这么的匆忙哈。好，那最后呢，如果说在学习上有任何的问题呢，也欢迎小朋友呢在群组中发问。好，那我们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好，谢谢大家。